我操，这啥鱼啊？我操！昨天在这条小溪，女朋友撸了条鲤鱼，我撸了条红眼，还解锁了鲫鱼，所以今天我们又来了，但是水变成泥汤子了，看来是要打归回了。但开了1个半小时车，别说泥汤子了，这水就算干了，说啥也得甩2打。这是钓鱼佬最后的执掌。今天不行，我刚看了水。你看水红是不是好？这个看不见。水红活性低啊。我看它海藻的。在哪里啊？在那边。在那边。你怎么走啊？追吗？追了。追了。是大个的。走吧。没法玩这边，不追，没有，也看不到鱼，鱼也看不到我们。但在马路上他们能看见我们吧？你知道吗？这鱼到我脚底下了，它才看见我。啊，是吗？对。中了！呜呼！我操，宝宝，红眼！呜呼！我操，就看它飞扑过来。啊！我操，红眼啊！漂不漂亮？要吗？不要。那。漂亮！我操，这个小村子都能出惊喜，我简直了，太牛逼了！我把红眼放到那条河里面。这条就隔断了开来了，这里的它就不会回去通风报信。你就换上我那个亮片就可以。那亮片呢？我帮你倒别针。它一追过来就是一口子，吓我一跳。刚刚有条鲤鱼也咬我钩了。我觉得水平好像少了不少。对。王一博离红眼又差了一步。你都上几条红眼了？我都7、8条。好多条，红眼上恶心了。来，别站在这抛，我带你去那边。又是王一博发现的标点，然后又是我中的鱼。因为是大中午，相机过夜关机了，就在这时，远处炸出了2米的水花。你们仔细看水面的涟漪。我操，这啥鱼啊？我操！我疯狂炸水，什么鱼啊！我操！我该怎么提啊？我提不了，得去那边。走。我真的没有。啊！我操！疯狂出现！我这怎么才能跳的？不是，什么跳嘴？我操！掉了，脱钩了。走。我超回的。没动静啊，赶脚已经溜走了。我操！红眼！我操！我操！甩我一身水，简直是我钓过最大的红眼！我操，太大了！我操！帮我拍张照吧。我操！这简直是我钓过最大的红眼！标点了！我操，这点太好了！啊，放走。嗯。谢谢你啊！我太爽了！抑郁了咋的？以后我知道标点，我不会告诉你。我觉得哪好，我自己悄悄先去钓。那个就是小红眼，我再抛来。走，别了，咱们去那边，还去那边好。这个小村子实在是太好玩了吧！简直是这次旅行的一个惊喜，有没有？惊喜谁给你的呀？你给我的呀。谁让你在那钓的？还亲口。他们又给他评论了，钓鱼就钓鱼，干嘛还亲上？这个位置
简直钻石钓位。不过你相信我啊，你也坐下来了，太可爱了吧！你好。我不好钓了。哦，好，不能钓了是吗？哎，不能钓了嘞。哦，好好好。要不到那上面去玩了。那上面应该到那个桥上面了。一到这样的时刻，就发现这样的事。走吧走吧。这个大哥穿的好，要不是你找的，走吧走吧。你不想让上去？我待会儿我想边想办法，走，咱们去回去那边。你现在给我捞个鱼去。走了走了，我们走了。咚！刚刚那个你看到没有？我看到都扎水了。我操，红眼！我第一次上这么大条红眼。是啊。我简直是我这辈子上过最大的红眼。是啊。它比我条大腿还大，而且你知道吗？这东西就是真的，有时候啊，它不咬真的是坚持不懈。我后来就想坐一会儿，我想多抛两竿，就2条咬。我拉回来大把鱼不理我的。对，是的，就是钓鱼就是要坚持不懈，永不放弃。我放弃了。嘿嘿。一言难尽，你懂吗？那个感觉。